这辆奔驰车呢，在行驶过程中，发动机故障灯点亮，启动延迟，还有异响。它已经温柔行驶了35万公里。好，来启动。电脑诊断的结果已经出来了，进气凸轮轴气缸裂衣的位置与曲轴相比不可信，就是正时不对了。这款276的发动机报这个故障，你们都应该猜到是什么问题了吧？奔驰 V6 的发动机，右边是气缸裂衣，左边是气缸裂二。故障代码呢报的是气缸裂衣进气凸轮轴。像这种问题，十有八九就是这个进气链轮损坏了。现在我们把它拆下来看一下。再把前面的中轮拆掉。现在我们把曲轴皮带轮盘到53度这个位置，与水泵上面的正时记号对齐。接下来把4个凸轮轴位置传感器拆掉，先检查一下这个正时。现在我们再来观察一下这个信号盘是不是处于这个中线孔的位置。可以看到裂机的信号盘不在正中间，偏差很多。现在我们就继续拆解。现在我们用专用工具看一下这个链轮的间隙，可以看到就是这个链轮的间隙过大，导致信号盘偏移报故障，这个就是没有毛病的。在拆链轮之前，我们先把曲轴皮带盘转到 OT 位置，以防它跳齿。我们用油漆笔在链轮上做好记号。记号做好以后，我们用 T100的工具把这个链轮螺丝松掉。链轮螺丝松掉以后，把顶链器拆掉。现在这个链轮就很轻松的拿下来了。现在我们就给它安排一个新的。在安装链轮之前，我们按照旧链轮上的标记打在新链轮上。记号打完以后呢，再次检查一下。钻到 OT 的这个位置呢，不用担心凸轮轴会跳齿，直接拆就行了。可以看到，我们拆掉链轮之后呢，打上的这个记号是一点都没有动的。你看，因为链轮损坏导致这个信号盘都移位了。现在我们就要把这个信号盘校正回来，不然换完链轮还是一样报故障。可以看到，我们调试完以后，这个位置就非常的正了。接下来就可以直接安装链轮了。安装呢也非常简单，对着上面的记号直接装上就行了。链轮卡到位以后呢，装上链轮螺丝，然后装上顶链器。这个链轮螺丝紧上标准扭矩。现在链轮装好，我们把它转到53度，再对一下这个正时。可以看到，现在4个信号盘都在正中间的位置了。现在我们把这些附件全部装好，再试一下车。经过了我们1个多小时的操作，现在这个车也是全部装配完成。好，来启动。现在车子也没有报任何故障。经过我们的路试，现在这个车子也是一切正常。所以我们的爱车如果有故障，一定要及时到店检查维修。不要因小失大，给你的爱车造成不必要的损失。